2014年，就是开始红外相机记录到标记这种行为了，已经到5、6次。所以这也从另一个角度说明的话，安子河保护区的话，作为是邛崃山系一个重要的大熊猫的一个交流廊道，有很好的把卧龙保护区和黑水河保护区连接起来，相当于说这个廊道是通的，这个保护成效是非常好的。